今天都在说波波为啥没戴骨头项链，笑死了，王大锤的小心思你们怎么不懂？你们看他戴的这个项链有没有很眼熟，和他哥这个就很像。好家伙，这你们谁没有磕到王大锤会很伤心的好吗？都这么明显了，看到了吧？还有这里说悄悄话双标波，笑死我了。就是这一幕让我想到了他哥给他说悄悄话。这个对比不要太明显了。博哥这第二套衣服真的太懂我们爱看什么了，真好看，真般配，以后还请多多这么穿。好想咬手手憋不住了怎么办？不管了，咬一口吧。